锁定十点不一样，我是钱丽如。我们来看山陀儿台风带来了强风豪雨，高雄灾区的重建之路更是漫长。今天也拍下了空拍画面，高雄市区一片狼藉，路树整排全倒，三民区还有铁皮屋整个被吹掀，砸进旁边的停车场，变成了大型的废墟中心。台风远离留下了什么？高雄的市容给了答案。这里是三民区顶中停车场，现在变成好几辆车的坟墓。14级风力吹垮铁皮屋，全倒在车辆上，没被砸到的算是幸运，但要怎么把车开出来又是一道难题。再把镜头转到左营区海公路，整排路树全倒覆盖车道，轿车机车只能靠边边，经过的骑士驾驶或许也胆战心惊，就怕其他棵树已经被风吹得很不稳，随时有倒下的风险。车子埋在那个铁皮屋下面，其实觉得当下觉得如果是我的车子在那边，我说真的也整个心碎了。空拍画面镜头下的高雄宛如末日电影场景，捕捉到的是建筑各种毁损，但其实被吹垮的是居民们的生计生活。现在能轻一点是一点，要在最快时间内善后，但生活可能都会出现问题，这些赔偿要找谁讨呢？现场其实蛮多住户都不知道说我该去找谁，去谁哪里是窗口，然后找谁去了解说下一步要该怎么做，甚至说后续的求偿部分这样子。居民们说，这次台风跟过去相比，风特别的强，好像整栋楼都在摇，至今无法忘记当时的感觉，何时才能回到正轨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希望能赶在上班上课之前把市容恢复原貌，所以高雄屏东下午展开了清除路树作业，而光是在高雄呢，就接获超过2500起通报，得花不少时间。而这一次台风，高雄一棵网红安全帽树也惨遭肆虐。屏东地区灾后等待清理路段真的已经太多了，像是山猫驾驶，其实也是中午收到通知，马上出动。山陀儿台风肆虐南台湾，过境之处灾情频传，屏东万年溪旁更是有大量路树倒塌，一片狼藉，处理起来相当费功夫。这冷掉之后用瓦灯啊？伊刚刚讲200几米尔，200-300米尔，到桥头了吧？还有热心学生因为放台风假，一早就出门协助清理路树。另外在高雄同样是灾情惨重。在高雄一样，只能出动大型机具，先将挡住路面的树干移除，再来清扫大量的落叶。我现在放两层楼，是因为什么原因？啊，无规个拢迄个安尼树，遐侪人爱通行的啊，所以讲阮规个人清清的啊。啊，你是自愿的？自愿的啊。热心民众通通出动，因为全市路树倒塌灾情实在太多，一时之间真的清不完。灾害面中心的统计资料，截至那个今日的3点为止，下午3点，然后路树灾情受理案件大约是2516件，状况实在太严重，后续清理还需要一段时间。清走的树木会集中粉碎交给厂商处理。不过这次台风竟然还毁掉高雄一处知名景点，安全帽树直接被连根拔起。因为距离再加上山路，不知道能不能上去，因为这棵树它现在目前大概有8吨重。那要救的话应该还是救得活。前后对比真的只能说是惨不忍睹，先前圆润的树顶直接消失不见，树叶也散落一地，居民觉得相当遗憾，有人还特地来拍照留念。我想我们就住在这边，就是看了他讲话，然后他也很特别，就像一个安全帽一样，所以应该是我们信心缺的地标，只希望市容能尽快恢复。 TVBS 新闻花正森、许家瑞、杨佩瑜、林立高雄屏东采访报道。上班上课当然也得有交通工具，这一次风灾不少高雄市民的车辆受损，尤其伤到车顶跟 A 柱，维修费破万，实在让不少车主非常垂心肝。高雄三多路监视器记录下山陀儿台风惊人威力，狂风暴雨轰炸下，整条马路出现白色气流，一辆白色货车挡不住大风吹袭，先被推着移动一段距离后侧躺在车道上。民众拍下同条街道被狂风暴雨横扫后，好几个路边摊位严重扭曲变形。有网友形容马路跟炸过一样，像世界末日，看到很想哭。这台也蛮严重的，这台是被铁条砸到的，人家那个屋顶加盖的那一种啊。这边的话跟这里的话大概要10000多块。虽然四号高雄还是停班停课，但许多修车厂业者还是开门营业，因为从一早客户电话就接不完。被那个
砖头敲到。我敲到的。哎，对。这是今天开来的吗？今天早上开来的。说自家的车被砖头、石块、铁条陆续砸坏了，车厂从屋内到屋外全都停满待修车辆。它是套件的砖头了啊，砸了啊。哦，啊，现在这样子要修多少？不知道，老板还在估价吧，五六千跑不掉吧？找不到人啊，因为那整排都已经都剥落，就玻璃了，但是这个玻璃就已经很麻烦，你就没办法开，没办法工作。汽车维修业者说，如果只是车窗受损，还有机会几千元解决，但只要车顶或 A 柱被压到，就算结构受损属于比较严重的情况，维修费可能都会破万。 TVBS 方志成、张丽玲、宋佩文高雄采访报道。持续关注台风的灾情，新北市北海岸晚间大雨持续的下，因此雨水呢还从山上涌到了路面，水势相当的湍急，民众开车经过都非常的危险。我马上连线给江云曼说明最新的情况。云曼，好，记者现在的位置呢，就在新北市的北海岸，现场的雨势是一阵一阵的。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呢，路面上的积水却是非常的严重，而这个水呢，是一路从山上啊，可以看到从山坡上呢，就陆陆续续是有水流下来了。但是这个水呢，是一路流到了地面上，而且这个不止到这一个车道而已，还是一路流向了这个对向的车道。等于说现在呢，整条马路都是泡在泥水中的。那现场这个水势呢，也是相当的湍急哦。其实刚刚呢，我们想要这个过马路的时候呢，都走路都会有一些困难的。可以看到呢。这个车子现在行进的时候呢，都会溅起非常大的雪花。不过我们还是建议说，民众行进这里的时候呢，真的要特别的小心，因为冲下来的不只有水而已，包含像是这个石头啊，还有这个树枝呢，都是一路被冲刷下来的。如果说速度呢是有比较快的话，有可能会造成这个爆胎的风险，提醒民众要特别留意了。但是其实这个灾害呢是一路延伸到了前方的店家，我们稍早得知的消息就是说呢，前方是有餐厅，这个水啊是一路冲刷到他的店里头，所以呢他们现在呢也已经开始在做这个清扫的作业了。那不只是在北海岸这边呢，其实在这个金山万里一带地区呢，雨势都还是不断的状况。我们刚刚呢要从万里来到这个北海岸这里的时候呢，真的是困难重重，因为很多地方都在封路，因为随时呢在这个山区呢都会有这个土石坍塌的情形哦，所以呢要提醒民众外出的时候得要小心。我们从这个空拍画面呢也可以看到，我其实呢虽然雪有稍退一些，不过呢在万里金山一带呢看起来呢都还是像是泡在泥水中的。那现在呢我们人是在北海岸这边，可以告诉民众说，路面上的积水是非常非常的严重，提醒会经过的民众得要多加留意了。那再提醒大家一次呢，明天在金山、万里、三芝跟石门等等地区呢是停班停课的状况，所以没事的话就不要出门。好，非常谢谢我们采访团队在第一线所传回来的最新画面。这一次山陀的台风虽然没有直接侵袭北台湾，但是在东北风的符合加持之下，包括在新北万里也成了重灾区，溪水暴涨，道路也中断，今天依旧有超过400毫米的雨量，灾情惨重。加油站泡在水里，黄色泥水不断往下流，不止没有趋缓，水流还越来越急，不说根本看不出来原本是条马路。淹水的范围实在太大，许多道路都暂时封闭，民警在每个路口指挥交通要驾驶改道，连公车都没有办法通过，交通停摆，只能想办法掉头找其他的路。台风没有北上，北部却雨势不断，万里到处都传出灾情。加头路四号下午变成黄河，交通完全中断，当地居民有人干脆不出门，没想到在家也发生状况。挡土墙承受不住泥水和土石，直接崩塌，正好压中居民，无法自行脱困，消防队员出动救援。当时这位受困的民众呢，就像我现在这样子，站在薄坎跟墙壁之间的夹缝里。他当时正在做清水沟的动作，由于呢这个薄坎的含水量已经饱和，瞬间爆开，把人夹在薄坎跟墙壁之间的夹缝中。淹流60岁林姓男子被压住好一阵子，幸好没有生命危险，但救援困难，消防队得出动大型机具。同样受困的还有他们。大鹏国小办公室同样有水淹进去，校方紧急在3点撤离学生，老师们忙着拿出各式工具要尽快清理，但灾情还没完。元潭溪水位暴涨，一男一女受困在溪边，但因为溪流实在太湍急，加上大雨视线不清，车辆根本无法靠近，消防队员想办法接近溪床，出动橡皮艇救援。台风消散，北台湾的灾情却一波接着一波。
还有一辆轿车被水冲走，幸好车上没有驾驶和乘客，但有更多人受困在马路上，员警赶紧拦下一辆公车当成临时庇护所，让受困的民众上车休息等雨停。但这大雨似乎没有要停止的迹象，受困民众只想问何时可以回家。 TVBS 新闻综合报道。新北金山今天的雨量更惊人，单日累积突破600毫米，原潭溪暴涨，新北市金山老街下午也开始淹水，还有居民是受困屋内，预估呢要等到周末假日雨势才会明显缓和。土黄色的泥水汪洋一片，积水的高度已经淹到骑士的大腿，水太高，机车骑不动，只好熄火下来牵车。店家的物品几乎都被淹没，要卖的食物甚至浮在水面上。是啊，这里是新北金山市区，山土尔台风尾威力惊人，从4号下午2点开始，金山万里一带好大雨不断，造成原潭溪暴涨，水迅速往上淹起来，甚至淹没整个大街小巷。不只有庙前广场，在金山老街知名的鸭肉店，整条街高度则是淹到大人的小腿肚。金山老街有店家拿出扫把想要把水扫出去，但水还是一直淹进来，让店家越扫越无奈。甚至菜市场也是，店家忙着收拾，只能站在原本设摊的高台上。我有找到你的鞋子啊，没关系啊，我那双快坏掉了，我连袜子也不见了。金山环境路一整间海鲜餐厅也同样泡在水里，塑胶袋、瓶瓶罐罐都在水上飘啊飘，店家的鞋子也都不知道去哪了。在南势湖阳金公路出现大约几十个盆栽，随着溪水不断往下流，让附近民众看了吓傻眼。一整条大路全都被泥水淹没，在金山民流路到阳金公路要下山的方向，有女驾驶车辆抛锚没办法下山，消防队到场赶紧协助脱困。腰部以下都泡在黄泥水中，山陀台风虽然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但新北金山好大雨不断，菜市场全泡在泥水里，物品都飘在水上。哦，较早捌淹过，但是毋捌遮严重过，这头一遍遮严重，啊，已经愈淹愈悬，早下晡2点左右就开始淹起来。不止金山老街淹成水上市场，要进老街之前，经过金山分局，同样是汪洋一片。消防人员全副武装出动橡皮艇，因为洪水来得又急又快，金山市区水还没退，许多居民受困屋内。这洪水这么大，应该是我们上级长官应该要马上出动很多那个机动的救援大队来协助我们了，不然这边受困的民众太多了。台湾政府派出救援大队，山陀人离开台湾，台风尾反而让人措手不及。 TVB 新闻综合报道。终于送走山陀儿，但灾区还有漫长的重建之路。这一次东北风符合所造成的非典型共伴效应，产生大范围的降雨。而台湾的台风季虽然是以7到9月为主，但10月份依旧要小心收台。暖湿的水汽沿着环流北上，所以两者呢，其实就在台湾的东北方海域哦，有一条长长的云雨带，那导致有这个这边会有比较剧烈的降雨发生。明明山陀儿持续在西南海域接近滞留，原地打转，但基隆北海岸、宜兰东北部区域却在登陆前，也就是2号晚间就不断降下惊人雨势，最主要就是因为东北风南下搅局，它在台湾的东北方海域上面哦，就有这个比较长的这个云雨。这个地方其实就是比较典型这个共伴环流它的符合的位置，比较强云雨带发生的位置，但是它只有尾巴稍微的这个扫到台湾一点点而已，符合量并不是这么的大哦，因此我们可以说预期的共伴效应其实更没有发生，那后期有一些些的气流确实有符合，大概就在我们的北部外海产生。共伴效应通常是台风在秋天才会发生，因为形成条件之一是必须要有东北风，最常见的走法，台风在巴士海峡附近外围环流的暖空气与东北季风的冷空气相互符合，而共伴容易带来持续性的强降雨，这也是每回秋台共伴得特别关注的重点。我们一般在看共伴效应是除了这个符合以外，那这个符合带还要刚好配刚好就是往着台湾的特殊地形的方向，那再加上地形的举升，基本上是一阵一阵的，比较持续的事实上是在北海岸，那它没有进来就是因为这个风向的问题啊，所以这风向并没有很明显的受到地形举升或者说引起地形举升
加强降雨这种作用。这一次台风位置偏西，共伴云系无法往地形矩深处接近，不过东北部还是有雨，只是并非典型共伴。台风的外环可能提供比较潮湿的空气，那基本上那个降雨的机制还是封面雨，再加上封面东北风。而这一回东北风对山陀儿还有另外一个影响。东北风我们知道它就是带来一股凉空气南下，那么台风呢最害怕的就是这个冷空气也会影响它的结构，所以山陀儿台风东北季风在礼拜三增强之后，那山陀儿台风它的环流其实就有稍微卷进来一点点这个冷空气，导致它的强度呢其实都一直有在减弱的趋势。确实这一次山陀儿牛步以外，路径上也是一变再变，对台湾影响时间拉长，特别又是秋天生成的台风，这么诡谲多变相当罕见。山陀儿台风目前看起来从我们过去60年的所有台风的资料库里面调转，它的路径是非常非常的罕见的一个台风，那会在秋天这么靠近台湾而且还侵袭台湾，这个部分是比较不容易看得到的。未来2个礼拜也有机会会有扰动生成，那只不过这些扰动一生成以后，大概就是直接承包路线往日本的东方外海去了啊，应该不至于这么靠近台湾。尤其反射一年，海水温度相对高，有利于生长长胖。进入秋季，台风还是有发生几率，山陀儿未必就是今年的最后一个。从统计上看呢，现在已经是10月初了啊，十月这个青苔台风的。我们讲说那个比例值啊，已经相对来讲已经很低了。我们青苔台风最多就是7、8、9三个月啊，所以10月相对来讲已经比较低了。但是照过往资料，在秋天的台风如同山陀儿真的侵袭登陆台湾，确实少见。TVBS 新闻连智宙宣台北报道。而在中东地区下的是炮弹雨，继黎巴嫩真主党向以色列发射总共230枚炮弹，以色列随后也还以颜色。稍早以色列更证实，在轰炸贝鲁特的行动中再度成功斩首，双方冲突升级。一架从巴黎飞来黎巴嫩贝鲁特的民航机才刚降落，还在滑行之际，贝鲁特机场周围就发生连环爆炸，冒出巨大火球，所幸机场未受波及，客机平安降落。The IDF has made very clear if that airport were to be used for military resupply, then that could potentially become a target. 以军持续瞄准贝鲁特南部郊区，发动一波又一波的空袭。一整夜针对贝鲁特连续发动11次夜袭，以军释出这段热忱影像画面，宣称在行动中击毙15名真主党成员。We did see a post on X by the Arabic language spokesperson for the Israeli military saying that they were going to carry out strikes, warning civilians in a number of areas in the southern suburbs to evacuate their homes. And less than 30 minutes after that, those strikes began. 美国新闻网站 Axios 指出，以军这次密集空袭的主要目标，除了轰炸真主党情报总部之外，极有可能就是要狙杀真主党领袖纳斯拉勒的可能接班人萨法丁，对真主党赶尽杀绝意图相当明显。现年50岁的萨法丁被视为真主党二当家，也是真主党执行委员会主席，掌管财务投资和机密事务。他也是纳斯拉勒的表弟，两人外表极为神似，还有人把萨法丁称为纳斯拉勒的影子。It's unclear right now if Safieddine was killed. We have not heard from Hezbollah. We know that the Israelis will need time to make that assessment. Tomorrow marks a week since Nasrallah was killed.
No successor has been named, and his funeral has not yet been held. The leadership, the command structure of Hezbollah has been decimated in a matter of days. 以色列从九月中以来对黎巴嫩的攻击行动，至今已经夺走将近2000条人命。贝鲁特的居民人心惶惶。They're getting scarier because it feels like by the day things are escalating, and we don't really know what area is safe anymore.I feel like in Gaza it started the same way and then it escalated. We are now literally paralyzed. We cannot do anything. We have to stay at home and everything is deteriorating. Our futures are literally, we have a blank idea about our futures. 以黎边境同样不安宁，以色列与真主党互轰没有停止过。就怕进一步被卷入战火，大批人潮涌入贝鲁特机场，想尽快搭机逃离战区。西方国家也加派军机撤侨。You know, seeing civilians suffer, regardless, it was very tough time, especially for my kids. A second flight departed Beirut this morning with 134 passengers on it, bringing the total number of American citizens and their immediate family members who have departed on these flights to 250. 现在西方世界最担忧的就是以色列将采取什么方式对伊朗的飞弹攻击展开报复。ما به دنبال جنگ نیستیم. این اسرائیل که ما رو وادار میکنه که عکس العمل نشون بدیم. به ما گفتن شما صبر کنید. ما میخوایم صلح برقرار کنیم. اگر شما برخورد کنید. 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放话要伊朗付出代价，扬言要攻击石油和能源设施，但最极端的做法就是轰炸伊朗的核能设施。Israel, there's a lot of sites there. There's about 15 sites, but there's four specific sites that are new and probably more related to weaponization. Foreign experts they indicate that they have enough fissile material for 15 bombs already. 前一天表态不赞成以色列攻打伊朗的核设施，美国总统拜登隔一天却暗示说改打石油设施，美国也许会开绿灯。We're in discussion with that. I think that would be a little anyway.拜登这一席话让外界担心石油供应受到影响。周四，纽约和伦敦的原油交易价格纷纷大涨超过5%。不过，对于中东是否演变成全面战争，拜登却老神在在地说，应该不会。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乌军死守2年的战略重镇布格列达尔，如今呢也被俄军攻陷，也代表乌东地区陷入危机。俄军已经掌握了乌克兰将近1/5的领土。普京更加码修法，鼓励重罪犯投入前线。乌军亚速营第12作战旅精兵远端瞄准俄军 BMP 步兵战车，炸成火球，还能看见俄军鸟兽散。另一边则是后勤补给车队也被乌克兰无人机突袭，想要掉头回转已经来不及了。俄乌在乌东托列斯克激战，一天之内可以交手16次之多，乌克兰偶尔能占上风，但是此时却丢了一个重要战地，那就是乌军已经死守2年多的煤矿山城布格列达尔。熬过严酷寒冬都没失手，但是在俄罗斯最新一波猛烈攻势下，乌军扛不住了。Ситуація в ударі дуже складна, надскладна, скільки зайдуть штурмові дії понад 6 місяців, і ворог постійно оновлює ряди, які нас штурмують свіжими підготовленими силами.乌军第72机械化旅死守2年多，士气再高涨也抵不过俄罗斯烂炸以及人海战术。Брати по піхоті, то це в середньому, напевно, і по піхоті, і по артилерії, я б сказав би, напевно, 1/10. БПЛА десь 1/5, 1/6.俄军的兵力、弹药和无人机都是乌克兰的1到2倍，乌军无奈宣布只能转移阵地。俄军更是如入无人之境，跑到市中心挥舞着俄罗斯国旗宣告主权，而乌克兰还有约107位的公民没有撤出。І тому дуже складно потрапити ні в органи влади, підрозділам поліції, до цих людей, які залишились в місті。
布格列达尔这座煤矿小镇之所以重要，是因为它的位置刚好就在乌克兰东南部的交汇点，地势又高，如同堡垒，更刚好在通往俄占克里米亚的火车路线上，对于俄乌双方来说都是重要的补给点。如今沦陷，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难掩失落。І тому, тому що це люди наші, це громадяни України. І тому дуже правильно, що вони відходять.以谋生不容易，是不？咱俩的得上了。此时，俄罗斯乘胜追击，发射导引炸弹攻击乌克兰第二大城哈尔科夫。公寓外十几辆车都陷入火海中，因为都是被俄罗斯飞弹击中。这是уламок від керованої бомби。满地残骸中，惊见飞弹碎片，确认就是导引炸弹。回想爆炸瞬间，都令人惊恐。而乌克兰首都基辅也是俄军瞄准目标。警报响个不停，而此时正好是北约新任秘书长、前荷兰首相吕特来访之际。I come to Ukraine at the start of my mandate to make crystal clear to you, to the people of Ukraine, and to everyone watching, that NATO stands with Ukraine.吕特保证今年内400亿欧元援乌的支票不会跳票，也知道乌克兰需要更多武器，但是这些都必须和时间赛跑，因为俄罗斯的秋季征兵又要开始，预计能补进13.3万人，而且今年还启用了电子征召令，该入伍的役男一个都不能少。For those who ignore the 2 months, there is a list of restrictions. It will be impossible to take a loan, sell or buy property.Engage in entrepreneurship and even obtain a foreign passport. But most importantly, such citizens will not be allowed to leave Russia, experts assure. 只要收到入伍令的役男，在公家单位的电子系统都会有注记，更不能像以前走后门花钱了事。Fewer and fewer ways to solve problems with the military enlistment office for bribes, and the cost of these services is growing. 而普京在今年八月也立法，所有申办取得俄罗斯护照的新移民都必须服兵役，如果不照做就没收护照。同时，俄罗斯也预计要大幅提高国防及安全支出至总预算的40%，就是要全力打击乌克兰。TVBS 新闻综合报道。观众朋友，您都还平安吗？山陀儿台风造成了全台多处的淹水跟土石流，单日雨量创下历史新高。当中，在基隆一处社区前的山坡发生大面积土石崩落，泥土夹杂的树木，现场还疑似走山。路面上一片泥泞，树塌地崩，满目疮痍。一半的车身遭土石堆掩埋，还被树重压，路灯倒地，多处道路中断。早上凌晨4点多的时候，174号这边，就是重右的侧门这边哈，第一次坍方。然后6点多的时候，178号前第二次坍方。倾泻而下的泥石、汽机车惨遭波及，基隆多起土石流崩塌灾情，甚至出现大规模走山。超大雨带来的雨量，还有风速，然后造成这个土石流大量的冲刷到我们17路整个路上，那因为现在刚好这个下雨，把那个泥沙都冲进去，都夹带着那个泥沙冲进去民房里面。在基隆旁边的新北市瑞芳，边坡土石滑落，居民一度受困其中。昨天下班之后就回不了家，上面还有70几户吧。瑞芳高工后方的边坡土石崩塌，市府第一时间抢修。山陀儿台风外围环流影响，瑞芳从2号开始降下累积超过1000毫米雨量，损害严重。台湾山多，每当台风豪雨，要如何预防坡地灾害？崩塌啊，它最主要的因子就两个，一个就是它的土壤，另外一个就是雨量。那雨量有两个指标，一个就下面这个轴，叫做24小时累积的雨量，然后这个纵轴呢是3个小时的平均值。台大气候天气灾害研究中心透过大数据，在台风来临前抓出每次可能发生土石流的地区，与地方局处合作，能提前做出防范。它要崩下来，
这个还有另外一个因子，就是这个短延时的这个强降雨，也就是说这个土壤饱和之后，它可能不会马上下来，但是你又有一个很强的，例如说这个三个小时啊，每一个小时都下了六七十，那这样的雨量啊，就很容易啊，这个临门一脚，它整个就滑下来。那我像这个基隆啦，还有这个我们这个瑞芳，那个阿美之家，它那个都是类似的一个这个机制造成的。那当然这个部分的话，能不能去预测哦？这个部分呢，彭丹利的预测呢，事实上哦，我们大概可以预测它的一个几率哦，也就是说，它大概崩塌的几率是怎么样？至于台北市的部分，每当发布海上台风警报，就会先进行巡勘安检，针对保全对象加以管理。山坡地的话，其实主要的灾害就是，譬如说你的边坡的一个崩塌的问题，哦，还有土石流的问题，哈。那其实台北市的山坡的话是蛮大的嘛，哈。针对有保全对象的部分，好，譬如说我们的土石流的浅势溪流的部分，好，或者是我们列管的坡地住宅的部分，哈，还有一些我们一般的道路，哦，或者是登山步道。这些有人命或者有设施的部分都是我们的保全对象，在灾害发生的当时的话，其实主要的话还是会以疏散避难为主。台风来袭，北市大地工程处针对50条土石流浅势溪流、50座沉沙池清疏，提前戒备，呼吁民众不要前往山区。我们对于比较有潜在发生崩塌部分的话，好，比如顺向坡，我们也都做巡勘，列管边坡都做巡勘。这次的台风的话，事实上主要是倒树为主了，其他大概没有比较大的一个灾害。面对气候变迁、全球暖化、地震、台风、土石流等自然灾害频传，之前也有专家认为，以土地使用功能为目标的国土计划应该聚焦居住安全用地的区划。以前呢，我们有几个法去管我们的土地的一个利用，好，那现在呢，它最上位的就是国土计划法，好，那它分了好几个这个不同的一个类别，那第二级就跟防灾有相关，哪一些要放进去啊？例如说这个土石流、浅势溪流，那或者是说这个地滑，好，或者是大规模的一个崩塌，哦，这个可能会列进去，这个会牵扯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你被列进去的话，你的这个开发呢，可能就会受到一些限制。台湾自然灾害多，国土计划如何顺应防灾、避灾、减灾需求，得要从长计议。TVBS 新闻陈欧翔、王浩宇台北采访报道。修台特别难捉摸，山徒儿更因此创下了6项的纪录。除了从发警报到真的登陆，历经超过4天，也是47年来再度有台风从高雄登陆。山徒儿重创高屏花东地区，累积雨量惊人。除了登陆近中心最直接冲击，也是因为它走得实在太慢，影响时间一拖再拖。回推从9月29号上午8点半，气象署就发海警，接着它不断靠近，继续增胖，因此9月30号凌晨2点半发陆警。隔天它达到最巅峰，转为强烈台风，气急暴风圈220公里。没想到它顽固地滞留在西南部海域。登陆时间比预期一拖再拖，这过程中它转为中度台风，直到10月3号中午12点40总算登陆，最后是在高雄小港，长达4天4小时，创下有史以来警报最久纪录。没那么强的潮线，有稍微把它拉往台湾一点点，但是又不够强，所以它就在它登陆期间它就拉不走，它就在慢慢在台湾地区消散。那最后它就瓦解在我们台湾的上空，主要是因为太平洋高压影响的时候，速度就比较固定一点，然后影响就是移进、影响移出，大概就2到3天的影响的时间。那这一波来讲，进入安行场来讲，两兆之间高压中间来讲的话，导引它一个往东，一个往西，所以对台风来讲的话就会比较慢，而且进来之后的话，影响的时间造成影响就比较明显一点。台湾半径它影响到嘉义以南地区嘛，所以这个地方的雨量都在台东地区相当多，拖的时间长，环流扫过地区，总雨量排行台东丽嘉0到 1713.5 毫米，其次屏东大汉山1570毫米，第三则是新北瑞芳区。虽然离台风很远，但因为东北风搅局，这里迅速累积了1067.5毫米。
同时也没进入暴风圈的基隆，因为地形因素加上外围环流，在10月3号单日降雨达到408毫米，突破1980年的351.3毫米。当台风停滞太久的时候，就会把它所处的深层冷海水不断的翻搅上来，而形成冷水坑，此时就会中断台风的能量供应，台风就会逐渐的减弱下来。当台风减弱之后，岛屿它的力量就会跟着改变，这彼此呢是有联动的关系。环流虽然变小了，但是呢它的核心反而变得更加的扎实。登陆高雄的时候，高雄港呢测得每秒63.1公尺，相当于17级以上的强阵风，而在高雄市区呢也有34级的强阵风。影响时间拉长，反过来看，它在海上起始中心不断在削弱，所以并没有以最初的强台登陆，而原本也不排除再继续拖下去，它在海上会变成轻台才登陆。但最终山陀儿还是往东北移动，维持中台进入陆地，瞬间对高屏带来强风暴雨。旧路径它是9号路径，因为它是从巴士海峡北上，然后登陆台湾地区，这就是气象署的第9类路径。那过去是1到9是最少的那类的比例，它不是特殊路径。那特殊路径就会，比如说那个拉力台风，或者是我们韦恩台风，这是大家比较耳熟能详的一些会三进三出的1986年的韦恩台风，这个是比较典型的怪台。那这个应该不算太怪，因为它只是导引气流偏慢。单看路径称不上怪台，但确实是比例较少的一条走法，所以山陀也是有记录以来第2个在高雄登陆的台风。至于上一个得回溯到塞洛马，不过若以10月在高雄登陆的台风来看，山陀就是第一个。它虽然强度有稍微减弱一点，不过进入平地之后影响情况不是很明显啊。目前资料来看的话，它一直等到进入陆地，到了山脉的地方来讲的话，它速度放慢之后，强度很明显，环流受到影响就减弱下来。正好生成在秋天，牵制它的因素就不只有太平洋高压，复杂度增加，预报当然也提升难度。山陀儿不止名字特殊，拖延症的特性让全台民众都对它印象深刻。TVBS 新闻连志洲宣台报道。极端气候时代其实除了台风强降雨发生的频率也明显增加，未来呢得更全面的治水防洪，透过自然方法管理雨水，打造所谓的海绵城市。狂风暴雨又急又快，雨水从透天厝3楼往下流到1楼。这是位在高雄的民宅，平常租给南漂青年。这回山陀儿台风来袭，强降雨让高雄地区不少地方都发生了淹水情况。短时间的强降雨，然后呢，雨量呢，有时候呢，市雨量都会突破70，甚至于到100。那这样的情境呢，我们可以看到，面对地球环境变迁的因子它发生的频率呢会越来越高。地球环境呢，现在已经是越来越严峻。我们可以知道，灾害的发生雨量的这样造成淹水的情境呢，也越来越频繁。近年来，受到极端气候影响，强降雨层出不穷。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北市2021年6月4号，当时受到彩云台风外围环流和午后热对流影响，北市下起豪大雨。根据统计，当时时雨量最高出现在台大附近观测站，1小时时雨量高达209毫米，是北市史上最高纪录，也是气象署全台观测站史上第2名。1小时下了破200的雨量，淹水案件有498件，造成134个家庭淹水，其中淹水超过100公分的有4户，目前看来说，专家坦言，要面对这样的强降雨，说完全不淹水，难度非常高。山卓尔台风的总降雨量呢，在南部某些山区呢，接近了2000公里。那这样的总降雨量，与当年的莫拉克台风呢，已经相当的接近了。那不论是莫拉克台风，或者是这一次的降雨量呢，在台湾任何一个角落内，如果在短时间如果有这么高的强降雨的话呢，可能造成的灾害呢，即使在平原地区呢，也会有相当大的灾难。专家分析，台北市排水系统已经是全台最高，但上限也大概是每小时78毫米，南部高雄则是每小时60多毫米，全台都面临强降雨挑战。今年7月凯米台风侵袭南台湾，全市119条区域排水系统与25座滞洪池全满，高雄多纳了一道观测站，2天下来总雨量高达1700多毫米，以台湾年雨量2500毫米来看，凯米台风2天就几乎是年雨量的1/3。不管是最
最大雨量、时雨量啊，到这个短时间强降雨的数据啊，三十年前到现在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它已经大概现在的数据呢，大概是过去的三倍。但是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年的平均降雨量呢却没有改变，就表示呢，我们现在的地球的气候环境呢，就是总雨量不变，但是如果下雨的话，它会在短时间内下非常多的雨，但是不下雨的时候呢，它可能又会有干旱的情境。这是因为我们可以知道现在地球环境的变迁的原因。专家分析，现阶段就是加派抽水机排除积水，修补溃堤，来因应极端气候。但要打这场持久战，得找出更有效率的解方。如果结合了一些通讯跟侦测方面的技术的话呢，就可以在强降雨或者是台风来袭的时候，把这样的一些天然灾害的讯息呢传达给用路人，那想必呢是可以减少一些不必要的一些意外灾害的发生。专家觉得提出透过三道工程措施来进行都市防洪减灾，第一是外水防洪，属于传统除堤防止山洪流入的城市；第二是内水防涝，透过透水、制洪池以及排水系统来缓解淹水问题；第三建筑防淹，是让淹水冲击降到最低，透过更新都市建筑法规，强化现有建物、地下空间的防淹能力，来减缓淹水带来的灾情。海绵城市对于这些挑战是一个很有效的方法，而其核心理念就是利用自然系统来管理雨水，包括提升雨水的管理能力。海绵城市倡议就是雨水花园、制洪池、透水铺面，能够吸收以及储存雨水，减少地表径流。极端气候来势汹汹，强降雨防不胜防，如何降低灾害带来的冲击，成了当前的重要课题。 TVBS 新闻张家宝、莱明台北采访报道。台风假到底放不放？日本资深媒体人石坂明夫担心，恐怕成为政治手段。根据统计，放假一天，台湾的经损高达315亿，成为两难的选择。办公室里只看到少少几位员工。台湾和山陀儿台风说拜拜了，周五不是恢复正常上班上课了吗？其实这家行销公司从10月1号周二开始，因为台风一连三天实施 work from home 远距在家工作，星期五依照个人家里状况自行决定。我们在还没有放台风假之前，就会自我判断说这件事情是不是可以直接转为这个所谓的居家工作。那转为居家工作的好处可能有几种，第一个当然就是避免这个员工这个来回中间发生了什么交通意外，第二个就是说其实也不会耽误公司本来的进程，也就是跟客户中间的这样子一个承诺。行销公司老板认为人身安全第一，也说疫情间他们作业系统就全面数位化，远距上班不代表员工会偷懒。不过有些老板对于放台风假就非常痛苦，不论他是服务业还是制造商的业主，我相信我很多的朋友现在都气炸了，因为平均来说这次如果放个两三天，他大概的月营业额就会降低所谓的5-8%。所以面对这种开门才能做生意、做生意才能赚钱的这家行业里面，的确在台风假里面的放法会有自己的想法，而跟大众不同。台风假员工很开心，老板对心瓜。这回山陀儿台风归宿跌破大家眼镜，很多县市放了台风假，风雨还不强烈。三三会理事长林柏峰感叹，台湾放一天台风假，经济损失至少315亿。而学者说，台风假在台湾是一国多制。行政院有个人事行政总处，它有一个天然灾害发生的这个上班停止上班上课的作业办法。那照这个办法，就是授权让各地方县市首长来决定要不要放台风假。那可是呢，它这个适用的对象只有公务机关的公务员，还有学校的老师，那最多再加部分的国营事业的员工。那换言之呢，一般的民营事业单位的雇主劳工，他其实就法规来讲，他不受这个约束。那如果雇主要求台风天劳工来上班，劳工也同意，那这时候依照劳基法40条，劳工是可以请雇主要依法给2倍的工资。也就是劳基法没有规定台风假，这是雇主决定要不要放，放了可以不给薪水。但如果县市政府宣布停班，老板要求员工上班，工资要加倍，事后也要给补休。
这个没有给，违反劳基法。很多服务业等等，在台风天要到班，是不是有落实双倍薪？就看地方政府劳工局查不查。你说美国有部分的比较北边的州，东北部的州，他们因为常到了秋天、冬天就会下雪，所以他们事实上他们在州的法律里面，他们劳工可以基于维护自己生命安全而考量到。到那个公司的地上班途中会有生命危险，所以他就可以行使紧急避难权而不去到班。这次山陀难捉摸，也让像是北北基桃等等县市台风假放得值不值得备受争论，到底该怎么放才好？各区雨量的差异性会比较大，但是风力平均风七级，为什么定平均风七？因为在七级的这种平均风的吹拂之下，这个树啊可能就会断。会连根拔起。日本其实他们是没有这种台风假的一个议题，那他就是，成年人他依据当时的风雨的状况去判断要不要去上班，然后也会依据是不是有一些连外交通。气象专家贾星星认为，不见得我们要学日本。他提出，像是以前很常被民众骂的半天台风假，他觉得可以考虑，以及不要讲是台风假，改成台风准备日。而其实再怎么样狂风暴雨，医院的医护仍会维持一定人力。一放台风假，他们就相当担心。我昨天虽然台风假，但是我已经手术了，但是只能手术三分之一的量，所以另外三分之二的病人，我们就请他说啊，你还不是那么紧急，我再过1-2个礼拜以内会帮你手术完，但是门诊其实有很多重症的病人，他需要拿药，这个譬如说我们癌症很多肺癌需要吃标靶药的，那他少1-2天就很严重了，所以我今天已经说我不管是有没有放台风假，我一定要照常开诊。病魔不会因为台风踩刹车，而台风假放不放千古难题。员工和学生不要把台风假当小确幸，企业雇主要重视员工生命安全和该给的薪水，大家都不要有谁赚到的心态，互相体谅。TVBS 新闻张正安王一杰特报道。让民众荷包破洞的还有菜价，甚至早在台风还没来之前，预期心理作祟，菜价已经上涨30%。山陀儿台风前脚刚走，婆婆妈妈一早就骑着到传统市场采买，但光是一颗高丽菜就破200元，比一个便当还要贵，让他们根本买不下手。买不下手，那一颗高丽菜那么大一颗买下去，不然要几百了耶，要几百下去了。对啊，对我们这种小市民来讲，也有点贵。叶菜类就是。差距比较大啦，都涨很多啊，买起来都好，感觉好像下不了手的感觉。这样，叶菜类价格上涨，大多民众都很有感。掏1000块出来，真的买不了几样蔬菜。尤其这次南部灾情严重，下周开始市场价格势必会反映农损，到时菜价恐怕又要往上飙。主要我们中南部南部那些有一些产区哦，那是昨天风雨真的是太大。啊，农业区的话，它对影响会比较明显的，可能会落在于下周就会比较明显哦，所以说看它的农损看的程度到什么时候，下礼拜哈、哦、这个落差会很明显的。山陀儿台风影响蔬菜交易价格，根据北农资料显示，10月1号平均批发价飙到63.7元，创5年新高。2号、3号虽然菜价开始走缓，不过4号又涨至每公斤55.6元，优质芥蓝菜每公斤飙至160元，向来较为便宜的小白菜也涨至100元。另外青葱、芹菜、牛番茄价格狂飙，通通变百元俱乐部，这也让餐饮业者伤脑筋，想尽办法来因应降低成本损失。如果说是受到台风的影响，可能在短时间的叶菜类没办法一个及时供应的话，就用其他的一个根茎类的这些食材来做一个替代。如果消费者的预期心理然后来强买的话，那一定价格控制不住嘛，商人看有人抢购了，他就一直往上拉，往上拉，所以有一部分应该是，我们消费者的预期心理造成的一个价格上的上涨。那一方面呢，我们要担心的是说，有没有这个人为的一个垄断跟价格的操纵的问题，然后来获取不当的利益。
每回台风前夕，食材价格就开始大幅上升。零售端品质好的高丽菜，一颗甚至上看400到500元，让人质疑价格的合理性。根据现行农产品市场交易法第35条规定，若农产品交易遭到垄断，恶意操弄价格谋取不正当利益，可处60000元以上300000元以下罚锾。消基会认为，主管机关应介入调查，不能每次台风来都放任菜价任意飙涨，让业者趁机赚灾难财。一下子呢上涨了几倍甚至几十倍的，那个人为操作的可能性就比较高一点。那如果有这种人为操作价格操纵价格这种状况之下呢，那就可以根据农产品的市场交易法的第6条跟35条规定来处罚锾的。可是政府应该要积极去做查查。极端天气造成的农业损失，常常推动蔬果价格飙升，进一步影响民生。绿色和平建议，政府可以设立气候通膨补偿金，来降低农损和调节菜价，减少对民众生活冲击。气候通膨补偿金正是我们会呼吁气候变迁对策委员会，应该要来建立的一个短期面对气候通膨的制度，来缓解民生经济受到气候的上面的冲击。那在短期而言的话，我们认为补偿金正是可以补偿民众跟商家受到气候通膨的影响，同时也避免说菜价过于的飙升，尤其是针对一些气候脆弱族群，像是居住在偏远山区或是滨海地区，他们面对气候危机来临的时候，他们是第一线受到冲击的人们。那我们认为说，政府应该要优先给予补偿。台风过后，菜价响起掌声，气候通膨不可轻忽，政府需积极介入，建立有效补偿机制，调控市场价格，减少灾后的物价波动。 TVBS 新闻郑胜伟、黄冠伟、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